你用心感受音乐啊，其他的都不重要，因为音乐就是来自于你内心的感受，你越紧张越表达不出来。你看你咱俩在盲配的时候就是很自然，对，你表达的东东西，就你的表达，我为什么那么抢先的拍你，就是因为特别舒服。声带有些时候就是不紧张的时候，你不用那么做作的时候，反而特别容易吸引所有的人的耳朵。就刚我在那个大舞台的时候，我其实特别紧张。有吗？我看到一些人，就是观众的时候，我就会很紧张。就是我在唱的时候，其实我还挺紧张的。没看，我真没听出来。